你好，欢迎收听今天的节目。今天我们要聊一部相当引人深思的小说，来自西蒙纳德·波伏瓦的《人都是要死的》。你好，对，Tous les hommes sont mortels， 1946年出版的。是的，这个年份很重要。我们手头有几份可以说是相当深入的哲学分析报告，他们会对我们理解这部小说提供很多帮助。没错，这些分析会引导我们进行一次非常详尽的思考之旅，去探索波伏瓦构建的这个思想实验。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或者说探索的目标是什么呢？就是要搞清楚波伏瓦是怎么通过雷蒙·福斯卡这个角色，一个活了7个世纪的永生者，来挑战我们对永生的普遍看法。对，报告里反复提到一个核心观点，就是永生，这个人类长久以来的梦想，在波伏瓦笔下，非但不是什么祝福，反而像是对生命意义的一种彻底摧毁。听起来就很颠覆认知，是吧？我们通常觉得永生是好事啊。是的，所以我们要深入探讨的就是这个核心论点。为什么说有限性，也就是我们每个人都将面对的死亡，反而构成了人类价值、我们行动的重量、真挚情感，甚至是个人成长的一个根本性的框架。听起来有点悖论的感觉，我们需要好好梳理一下这个逻辑。那我们先从背景聊起。这部小说写于1946年，这个时间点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吗？意义非常重大。你想，1946年第2次世界大战刚刚结束，整个欧洲可以说是一片废墟，不仅是物理上的，更是精神上的。是指战争带来的那种幻灭感吗？对，战争的残酷现实对西方很多传统信念，比如历史是不断进步的或者有什么神圣天意在指引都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普遍存在一种怎么说呢，治世和精神上的危机感。可以想象，旧的价值体系崩塌了。正是在这种背景下，存在主义哲学开始兴起。波伏瓦和萨特尔，他们就是其中的代表人物。他们的哲学直面一个失去了外在价值保障的世界，强调人的自由选择和责任。没错，他们特别强调个人介入，就是说，在一个没有预设意义的世界里，人必须通过自己的选择和行动来创造意义和价值。波伏娃当时进入了他的道德时期，创作焦点就是责任和选择。那人都是要死的这部小说，在他整个哲学思考的脉络里，处于一个什么样的位置呢？这是一个很好的切入点。这部小说时间上大概是在他的皮罗士与启纳斯和模棱两可的伦理学之间，特别是模棱两可的伦理学，对理解这部小说非常关键。模棱两可的伦理学，这个模棱两可性具体是指什么？就是波伏娃的一个核心概念。他认为人的存在本身就是模棱两可的，我们既是能够自由思考、超越环境的主体，同时呢，又是受到肉体和时间和必死性限制的客体。我们既有精神层面，也有物质层面。就是说，我们是自由和限制并存的一种状态。对，那么人都是要死的，就可以看作是波伏娃做的一个思想实验。如果我们把这个模棱两可性中的一个关键因素，也就是死亡这个终极的限制给拿掉，会发生什么？通过构建一个没有死亡限制的角色，来反过来证明死亡的重要性，极其精准。这部小说就是要反证，恰恰是我们的有限性，我们的必死性，才是我们进行伦理选择、创造价值所必须的那个背景板或者说框架。这就很清楚了。那么这个思想实验的核心载体就是主角雷蒙·福斯卡。对，雷蒙·福斯卡，一个意外获得了永生能力的人，他从13世纪一直活到20世纪，经历了漫长的岁月。他的故事就是我们接下来要深入剖析的核心内容。好的，那我们就正式进入第一个核心问题。按理说，永生就是拥有无限的时间和无限的可能性，这应该是终极的自由吧？但为什么在福斯卡身上，这种无限性反而导向了彻底的虚无呢？这好像跟萨克的存在主义伦理有点冲突。这确实是第一个需要拆解的关键矛盾。我们先得非常细致地回顾一下萨特的基础理论，才能理解波伏娃在这里可能进行的修正或者说深化。好，那我们先说说萨特，他最核心的观点是存在先于本质，对吧？对，存在先于本质，这可以说是萨特哲学的基石。他的意思是，人首先是存在于这个世界上的，然后通过他自己的选择和行动
来定义他自己是什么，也就是塑造他的本质。没有一个预先设定好的人性蓝图，不像桌子椅子，先有设计图纸、本质，再被制造出来存在。人是反过来的。没错。所以萨特说，人是被判定为自由，这种自由是绝对的，你任何借口都可以逃避选择，你做的每一个选择都在定义你自己是谁。这种绝对自由听起来好像有点沉重。非常沉重，因为萨特接着说，这种自由伴随着巨大的责任，你的每一个选择不仅是为你自己选，某种意义上也是在为全人类立法。你在选择你认为人应该成为的样子。这就是他说的无限责任吗？对，这种意识到自己独自一人，要为整个世界的价值负责的感觉，会带来一种深刻的眩晕感。萨特称之为焦虑。anguish， 焦虑，不是我们平时说的那种紧张担心。不完全是，萨特的焦虑更像是一种形而上的体验。是当你意识到自己自由的无所依靠，必须独自承担创造意义的重担时，那种既恐惧又清醒的感觉。他认为能够直面这种焦虑是本真 authentic 存在的标志，逃避它就是陷入坏信仰 bad faith。 明白了，就是说萨特的自由是沉甸甸的，充满了责任和焦虑的。那为什么福斯卡的永生这种看似终极的自由，反而把这一切都瓦解了呢？这就是问题的关键了。分析报告指出，福斯卡的无限时间成了萨特伦理体系里的一个毁灭性变量。毁灭性变量怎么说？你想，萨特强调选择的重量，很大程度上是因为选择的后果是不可逆的。尤其是在死亡这个终极节点面前，你的行为、你的项目、你的人生意义，最终会被死亡所灌冠定论。时间有限，所以每个选择都很关键。但是如果时间是无限的呢？如果一个行动的后果可以在几百年后被完全不同的行动所覆盖、修正，甚至被彻底遗忘；如果一个项目的失败，你总有无限的时间去尝试另一个，那选择好像就没那么重要了。后果可以被无限稀释，正是如此啊。当行动的后果失去了终局性，行动本身也就失去了它的决定性重量。福斯卡的经历就是最好的证明。能具体讲讲他的经历吗？比如他在卡尔莫纳城邦的那个项目。可以。福斯卡年轻的时候还是个凡人，他怀着巨大的热情投入政治，想要在他的城邦卡尔莫纳实现一个宏伟的理想。这种热情本身就源于他作为一个凡人生命的紧迫感，希望能在有限的时间里留下点什么。听起来很符合萨特说的筹划 project。对，但后来他喝了长生不老药，获得了永生。然后呢，他眼睁睁看着他一手建立的王国走向衰败，他曾经为之奋斗的理想，在漫长的历史长河中显得那么微不足道，甚至可笑。历史的演变把他初始的理想给消解了。是的，他活得太久了，看到了太多兴衰更替，太多革命最终又催生了新的暴政。比如，他曾经支持过一场革命，推翻了旧的压迫，结果呢，新的掌权者变得同样专制，甚至更早。几百年的经验累积下来，他得出了那个结论：从长远来看，一切都无所谓。这不是什么佛学上的顿悟，而是被漫长时间反复证明的令人疲惫的现实。这就完全不同于萨特说的那种充满负担的自由了。对，萨特式的自由虽然焦虑，但它是创造性的，是有方向的，因为你知道时间有限，你的选择是不可逆转的。而福斯卡的自由变成了一种轻飘飘的、漫无目的的摆动，因为不可逆转性消失了，责任感也就随之蒸发了。所以波伏娃似乎在这里补充了萨特的理论，指出了一个隐藏的前提。可以这么理解，他揭示了萨特哲学中那个未言明的公理，其伦理的重量实际上是依赖于我们终有一死的意识。这个意识就像一个地平线。地平线这个比喻怎么理解？死亡这个终点就像地平线一样，为我们的人生提供了一个参照系，一个背景，让我们能够衡量距离，判断方向，赋予我们的行动一种透视感和紧迫感。没有了这个地平线，如果像福斯卡那样移除了这个地平线，那生命就像一艘在无边无际的海洋里漂流的船，没有了参照点，任何方向都失去了意义，往东滑还是往西滑，似乎都无所谓了。
这个比喻很贴切。那从更深的哲学层面，比如萨特的自为存在和自在存在来看，永生对福斯卡的存在状态产生了什么影响？这是个更根本的问题。我们需要先简单解释下这两个概念。萨特认为，自在存在 （being in itself） 是指那些没有意识、固定不变的物体的存在方式，比如石头啊、桌子，它们就是它们本身，是视其所是。固定的、没有可能性的。而自为存在 （being for itself） 则是指意识的存在方式，也就是人的存在方式。它的特点是具有否定性，能意识到自己不是什么；筹划性，能投向未来；超越性，能不断超越自身处境。它永远不是其所是，也是其所不是。动态的、不断生成的。对，但永生恰恰侵蚀了福斯卡的这种自伪特性，尤其是它的超越性。未来对他来说，不再是充满可能性的开放领域，而仅仅是过去的无限重复。小说里形容他的未来是一片无尽的阴郁的平原，失去了向前看去创造的动力。是的，因为他见过太多重复，任何新的可能性似乎都只是旧模式的变体。这使得他的意识虽然还在思考，但越来越趋向于自在存在的僵化和固定。他成了一个拥有意识的自在存在，或者说一种活着的死亡。活着的死亡，这个说法很震撼。波伏娃似乎在暗示，死亡作为最积极的否定，对于维持我们意识的自伪状态，维持那种不断超越的动力是必不可少的。没有了死亡这个终极否定，意识的超越引擎就熄火了。这第一部分的讨论确实深刻地揭示了永生可能带来的虚无感。那我们接下来看看这种存在状态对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特别是爱，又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永生者和凡人，他们之间能有真正的爱吗？这个问题就更加触动人心了。如果说永生剥夺了行动的意义，那么它对爱的破坏性可能同样是根本性的。波伏娃似乎在问，真正的爱是不是必须建立在共同命运的基础上？共同命运指的是共同面对生老病死。对，为了更好地理解这一点，我们可以借鉴一下另一位思想家艾里奇·弗洛姆，他在《爱的艺术》里提出的成熟之爱的理想模型。弗洛姆的《爱的艺术》很有名，他怎么定义成熟的爱？弗洛姆强调，爱首先是一种主动的能力，一种需要学习和实践的艺术，而不是一种被动陷入的情感。不是感觉，是行动。可以这么说，他提出了一个核心的悖论，或者说张力，就是成熟的爱是在保持自身完整性和独立性的前提下的合一，既要融合，又要保持独立。这听起来要求很高哎。是的，弗洛姆还具体阐述了爱的4个基本要素：关心 care、责任 responsibility、尊重 respect 和了解 knowledge。他强调，这些要素都是相互的、平等的，是促进彼此成长的一种关系。关心、责任、尊重、了解。好的，那我们用这个模型来审视福斯卡和凡人的关系，会发现什么问题呢？最根本的问题在于，他们之间存在一个不可逾越的本体论鸿沟，他们的存在结构完全不同。一个是永恒的观察者，另外则是短暂流逝的风景。存在层面上的不平等。对，这种不平等使得弗洛姆所说的那些要素几乎都无法真正实现。我们来看看福斯卡和他爱过的凡人女性，比如玛丽安娜的关系。他和玛丽安娜之间发生了什么？即使在他们最亲密的时候，福斯卡也常常感到困惑，他无法真正理解玛丽安娜那些凡人特有的动机和情感，比如他对未来的期盼，他对名誉的在乎，他对衰老和死亡的恐惧。因为他自己已经摆脱了这些，永生让他失去了理解这些情感的基础。正是如此，他可能可以从一种居高临下的角度去同情他，就像我们同情一只生命短暂的宠物那样。但这绝不是共情 empathy。 共情需要你能真正站在对方的角度，感受对方所感受的。福斯卡做不到。同情和共情的区别，这个很重要。所以他们之间是一种深刻的疏离，而不是弗洛姆说的合一。是的，而且更残酷的是，
福斯卡从一开始就知道这段关系的结局，他知道玛丽安娜会衰老，会死去，而他将继续存在。这使得他们的关系从一开始就笼罩在一种预知悲剧的阴影之下，而不是两个平等的个体共同走向未知的未来。它就像是，进行一场漫长的送葬。漫长的送葬，这个形容很精准。我们还可以用萨特的凝视 （Le Regard） 理论来分析。萨特认为人际关系中存在一种持续的斗争，主体试图通过凝视将他人客体化，以确立自己的主体性。他者的目光会让我意识到自己是对象吗？对，但在福斯卡和凡人的关系中，这场凝视的斗争从一开始就是不平衡的。凡人的凝视是短暂的，受限于他们有限的生命经验，而福斯卡的凝视呢，它背后是几个世纪的历史参照系，这种目光是压倒性的。凡人在他的目光下很容易就变成历史长河中的一个渺小样本。没错，一个标本，而不是一个平等的主体。这种不对等的凝视彻底破坏了爱所需要的那种相互尊重和平等的基础。所以博夫瓦的核心论点是，真爱需要一个本体论前提。对，那就是共同的命运 （common fate）。也就是共同面对生命的脆弱、时间的流逝、衰老以及最终的死亡。为什么共同的脆弱性如此重要？因是这种共同的脆弱性，才是爱得以生长的土壤。你想想，正是因为生命有限，我们才需要相互扶持、相互确认。正是因为有失去的危险，我们才懂得珍惜。正是因为要共同面对虚无和死亡这个敌人，我们才需要结成爱的同盟，共同创造属于我们自己的意义共同体。爱在某种意义上就像是有限生命之间签订的一份对抗虚无的神圣契约。而福斯卡因为他的永生被永远排除在这份契约之外了。对，他没有我们共同的敌人——死亡，他无法真正成为我们的盟友，他也无法和凡人建立真正意义上共同的筹划 project， 因为他们对时间的感知，他们未来的誓约是根本性的、无法弥合的发散。一方是奔向终点，另一方是静止的目送。是的，这真的不是爱，而是怎么说呢？一种最孤独的见证。而且从另一个角度看，福斯卡成了那个终极的他者。终极的他者，这在存在主义里，他者不是确认自我意义的一个重要因素吗？通常是这样，他者的存在和目光帮助我们意识到自己的主体性。但在福斯卡这里，情况被扭曲了。他的他者视角，因为其永恒和全知性，反而成了意义缺席的证明。小说有个细节，福斯卡觉得周围的事物没有声音，他们失去了凡人赋予他们的意义和价值。他的目光具有一种去冕的效果。对，异化和祛魅。他看人类历史看到的不是进步和意义的积累，而只是还无意义且令人恐惧的循环重复。一切情谊、理想、奋斗，在他漫长的记忆里都褪色了，变得苍白。这就涉及到我们之前讨论的他对历史的看法。是的，甚至有分析指出，这可以看作是对黑格尔主奴辩证的一种倒转。黑格尔的主奴辩证能简单解释一下吗？黑格尔认为，主奴关系中，奴隶通过劳动改造世界，并意识到自己的力量，最终可能获得精神上的自由；而主人看似自由，却依赖奴隶，反而可能停滞。那在福斯卡这里怎么倒转了？福斯卡看似是时间的主人，他征服了死亡，但结果呢？他反而被无意义所奴役，失去了真正的自由。而时间的奴隶，也就是我们这些凡人，恰恰是通过在有限时间里的斗争、劳动、创造和爱，才获得了主体性和存在的意义。这个角度很有启发性。永生反而成了一种更深的奴役，这自然就引出了下一个话题：记忆。拥有7个世纪的记忆听起来像是智慧的宝库，但分析报告却说，这其实是一座无法逃离的坟场。这又是为什么？是的，这又是一个反直觉的观点。我们通常认为记忆是宝贵的财富，但想象一下，不是选择性的，经过时间淘洗的记忆，而是
完美无缺、无法遗忘的7个世纪的全部细节。所有的细节都记得清清楚楚。对，福斯卡承载的就是这样一种记忆。报告形容它是无法卸下的日益沉重的十字架，是一座埋葬了无数希望、理想，也埋葬了无数尸体和痛苦的坟场。能举些例子吗？他都记着些什么，让他如此不堪重负？他记得每一个他爱过的人的面容、声音，以及他们如何在他眼前慢慢衰老，最终死亡的全部细节。他记得他年轻时为之奋斗的那些理想，以及这些理想后来是如何在历史中被扭曲、被背叛，最终化为泡影。还记得人类历史上不断重复上演的愚蠢、残暴、战争和自相残杀。天哪，这听起来确实太可怕了。容量无限大，但你永远无法格式化，无法删除任何一个文件。福斯卡的意识就成了这样一个，无法清理的仓库。这会对他的当下体验产生什么影响？最大的影响就是他会陷入一种永恒的既视感迪迦vu。任何新的经验，任何遇到的人，任何发生的事件，他几乎总能在他庞大的记忆库里找到相似的先例。比如他看到查理五世建立庞大帝国，他会立刻联想到过去无数帝国的兴衰循环；他经历法国大革命的激情，又会联想到历史上无数次起义最终的结局。这种不断的重复感，剥夺了当下时刻的独特性和新鲜感，生活失去了惊喜和新意，完全失去了。这最终导致的是一种深刻的厌倦 （ennui） 和冷漠 （apathy）。他对一切都提不起兴趣，因为似乎一切都不过如此，都早已见过。参与感和生命的活力就这样被扼杀了。分析报告也强调，他的记忆成了无情的负担，不断向他证明人类一切努力的徒劳。文艺复兴、宗教改革、发现新大陆、法国大革命，在他眼中，这些所谓的历史进步都褪色了，都只是同样的模式，在不同背景下的重复上演。这就引出了一个问题：遗忘难道不是一种缺陷吗？为什么说它反而是必要的？从哲学和心理学角度看，遗忘都具有非常重要的，甚至是必要的功能。哲学上怎么说？哲学家尼采就曾强调过非历史感的重要性。他认为，如果人完全被历史记忆所淹没，就会失去行动的能力，被过去的重负压垮。为了创造新的生活，一定程度的遗忘是必须的。那心理学上呢？遗忘有什么好处？好处很多。首先，遗忘是一种有效的筛选机制。我们的大脑会自动忘记那些不重要的细节，这样我们才能更有效地提取相关的重要的记忆，用于当下的决策和思考，帮助我们聚焦重点。对，其次，遗忘对于心理创伤的恢复至关重要。如果所有的创伤记忆都像昨天发生一样清晰，那人是很难走出来的。时间以及伴随时间而来的遗忘，能帮助我们抚平伤痛。这个很重要。再次，遗忘能帮助我们整合经验，形成更抽象的知识。我们会忘记很多具体的细节，但会把相似经验的核心模式提炼出来，变成我们的知识和智慧。把个别的经验整合成普遍的认识。对，最关键的一点是，遗忘为新的生成 becoming 清理了空间。健康的生命和身份认同是一个动态的、不断重塑的过程。这个过程必然包含对过去的编辑，也就是选择性的遗忘。这就涉及到记忆和身份认同的关系了。福斯卡无法遗忘，这对他的自我认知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他无法构建一个统一的、连贯的自我身份。我们的身份认同就像一个不断被讲述的故事，我们需要剪辑，需要突出重点，需要忘记一些不和谐的片段，才能形成一个相对稳定的叙事。但福斯卡无法剪辑，他的记忆是完全保证的。对，结果就是他体内存在着无数个过去的他自己，那个13世纪的卡尔摩纳君主，那个16世纪的宫廷顾问，那个18世纪的科学家，还有20世纪那个厌倦的老人。这些不同的自我并存于他的意识中，相互冲突，无法整合。报告形容他成了一个由自我残骸构成的地质层，过去彻底压碎了现在和未来。正是如此，这又回到了我们之前谈到的超越性。超越性就是意识投向未来，超越当下处境的能力。这需要我们能够一定程度上摆脱过去的束缚。
但福斯卡完美的记忆构成了一种完美的内在决定论，他的过去完全决定了他的现在和未来。在某种程度上是的。他的记忆库里包含了太多的经验和模式，使得任何新的可能性似乎都被预见、被消解了。创新、希望、惊喜，这些对未来开放的态度，在他那里都变得不可能。未来不再是开放的，而是被庞大的过去所封闭。所以遗忘不仅是心理健康的需要，甚至是一种本体论上的必需品，为了维持意识的自为特性。分析报告确实是这个意思。没有遗忘，意识的超越型引擎就会熄火，意识最终会塌缩成一种静态的、类似自在存在的状态。福斯卡的永生记忆恰恰促成了这种塌缩。这个关于记忆的讨论也同样深刻。那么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个非常有戏剧性的对比：永生又福斯卡和另一位渴望不朽的人物女演员雷吉娜，他们之间的相遇和冲突，据说像是一个预言。对，这场相遇被认为是小说中一个非常关键的哲学对决。雷吉娜这个角色可以说是人类普遍存在的对不朽渴望的一种化身。能详细描绘一下雷吉娜这个人物吗？她渴望的是什么样的不朽？雷吉娜是一位非常有野心的女演员，她才华横溢，但也虚荣、嫉妒。她非常恐惧时间的流逝，害怕衰老，害怕自己的才华和美貌会随着时间消逝，最终被遗忘，彻底归于虚无。她的职业演员本身是不是也和对抗时间有关？很有意思的观察。确实，戏剧表演本身就是一种试图在舞台上凝固时间、创造瞬间永恒的努力。但雷吉娜追求的还不止于此，她渴望的是一种更持久的留名。像很多艺术家、英雄人物那样，通过创造伟大的作品或成就，让自己的名字被后世永远记住。对，这里可以引入社会理论家欧内斯特·贝克尔的一个概念，叫做不朽工程。贝克尔认为，人类为了克服对死亡的根本恐惧，会投身于各种不朽工程，试图通过创造某种能够超越个体生命的东西，比如艺术、科学、宗教、国家、财富、名望，来获得一种象征性的永生。雷吉娜追求的就是这种象征性不朽。那他遇到福斯卡对他来说意味着什么？最初，他对福斯卡本人可能并没有多少爱意，他更感兴趣的是福斯卡所代表的可能性。福斯卡拥有永恒的生命和记忆，他可以成为一个完美的容器，一个永恒的见证者，来承载他的名声，让他的名字和形象永远流传下去。他想利用福斯卡的永生来实现他自己的不朽梦想，是一种功利主义的接近。是的，但这场相遇很快就演变成了一场深刻的哲学对决。对决的核心在哪里？核心在于雷吉娜身上那种强烈的激情、欲望、野心和挣扎。她赋予生活的意义感，恰恰源于一个根本事实：她知道自己终有一死。有限性是她激情的来源。对，死亡的确定性给她来了紧迫感。她的时间是有限的，她的美貌会衰退，她的才华有顶峰期，所以她的每一次表演，每一次争取机会，都像是在和虚无赛跑。这种对抗有限性的渴望和挣扎本身就成了她生命的意义生成器。而福斯卡呢？他已经拥有了雷吉娜梦寐以求的东西，字面意义上的不朽。是的，但他拥有这个东西，反而让这个东西变得一文不值。因为没有终点，所以没有紧迫感；因为见证了一切最终都会消亡，所以没有任何目标是终极的。他缺乏那个由死亡提供的参照系，所以他的不朽沦为了一种毫无价值的纯粹的持续存在，而不是有意义的生命。这里可以用那个弓箭的比喻来形容吗？那个比喻很形象。瑞吉呢，就像一张绷紧的弓，充满了力量和方向感，瞄准着不朽这个靶心。他的整个生命都因为这个张力而充满意义。而福卡萨呢，他已经站在了那个空无的靶心上，弓弦是松弛的，失去了张力和方向。他已经到达了，却发现那里空无一物。所以波伏娃似乎在说，某些价值它的本质就在于追求的过程，而不在于最终的获得。这正是分析报告提炼出的一个核心观点。我们来梳理一下这个逻辑链条。好，首先，渴望不朽是人类超越自身有限性的一种深刻冲动，是超越性的表现。
其次，为了实现这个渴望而进行的努力过程，也就是所谓的不朽工程，本身充满了创造、激情、斗争。这本身就是我们定义自己、创造价值的方式。奋斗本身就是意义所在。所以瑞吉娜的生命，无论我们觉得她多么虚荣或者是有缺陷，但因为它是一场凡人对抗有限性的、充满创造性的斗争，它本身就充满了意义。而福克萨的存在则证明了，一旦你真的获得了字面上的不朽，那个目标本身就失去了它的价值功能，它不再能够激发你的行动，也不再能为你提供方向感。这就导向了一个非常悖逆的结论。是的，我们所追求的那个不朽的价值，其全部的意义恰恰来自于我们是凡人这个事实。有价值的生命，正是因为它是有限的，才成为可能。不朽的价值似乎只对那些无法拥有它的人存在。那份分析报告里好像还有一个对比表格，详细比较了雷吉娜和福卡萨追求的不朽。对，那个表格很有用，我们可以一项项来看。好，首先是本体论技术。瑞吉娜追求的象征性不朽，基础是必死性，是对有限生命的回应；而福卡萨的字面性不朽，基础是永恒存在，它取消了有限性这个前提。驱动力呢？雷吉娜的驱动力是对虚无的恐惧和对超越的渴望。福斯卡的驱动力，几乎没有了，或者是对无意义的厌倦。时间观。雷吉娜的时间观是紧迫的、线性的、有终点的；福斯卡的时间观是无限的、循环的、无终点的平原。行动价值。雷吉娜的行动价值在于过程、斗争、创造；福斯卡的行动价值被无限时间消解了。核心情感。雷吉娜是激情、焦虑、希望、恐惧；福斯卡是冷漠、厌倦、绝望。最终结果。雷吉娜的结果是创造，可能成功或失败，或在坏信仰中失败；福斯卡的结果是彻底的虚无和存在性孤绝。价值来源。雷吉娜的价值来源于有限性带来的张力，福斯卡的价值来源却是。这个对比非常清晰地展示了两者根本性的不同。那雷吉娜最后的结局是怎么样的？她听了福斯卡的故事后，福斯卡的故事可以说彻底击碎了雷吉娜的不朽工程。他意识到，即使他成功的在福斯卡这个永恒记忆中留下了名字，那也不过是在一座巨大的冰冷的坟场里多了一块墓碑而已。他毕生追求的那个永恒，竟然是如此空洞、如此恐怖的一种虚无状态。所以他最后那声尖叫，分析认为，那声尖叫含义非常复杂，它不仅仅是对死亡本身的恐惧，更是对生命可能毫无意义这种存在性恐惧的尖叫。他的幻象破灭了，他一直试图逃避的有限性，以及随之而来的自由和责任，现在赤裸裸地摆在了他面前。有分析把这和坏信仰联系起来了。对，雷吉娜最初想把自己变成福斯卡记忆中的一个永恒客体，这其实就是萨特和波伏娃批判的坏信仰，试图逃避作为主体的自由和责任，把自己物化。这和波伏娃在第二性里批判女性被鼓励成为男性凝视下的客体有相似之处。逃避自由，还有对比活过和活着。是的，雷吉娜渴望的是一种凝固的被铭记的状态，一种活过 having lived 的本质，而福斯卡则是永远活着 living。但这种纯粹的持续存在，反而失去了生活本身的生成过程和意义。他活着，却没有真正的生活。那声尖叫有没有积极的可能？比如一种觉醒？也有这种解读，认为这声尖叫类似于存在主义所说的畏 angst， 是所有幻象被剥离后，人直面自身存在的那种赤裸的恐惧。而这种恐惧，恰恰可能是走向本真性 authenticity 的第一步。他被迫直面自己的有限性，也许就此能承担起他从未渴望过的自由。福斯卡的故事像是一把残酷的推力，把他从对永恒客体的内在性幻梦中推向了必须自己创造意义的超越性之途。这场对决真是充满了哲学。那么，这一切讨论对我们今天，尤其是对当下很热的数字永生和超人类主义思潮有什么启示呢？分析报告认为，波伏娃这部写于近80年前的小说，惊人地预见了我们今天的很多讨论，甚至可以说是提前写下了一份判决书。判
判决书，怎么说？福斯卡就像是一个早期的意识上传者或者基因改造的永生者。可以这么看。我们先明确一下超人类主义的核心目标是什么。它主要是想通过各种先进技术，比如意识上传、基因工程、纳米技术等等，来克服人类生物学上的限制，特别是衰老和死亡。目标是实现所谓的超级智能、超级长寿、超级幸福。听起来很诱人。而福斯卡虽然是通过一种古老的长生不老药实现的永生，但它恰恰可以被看作是这种克服了生物死亡限制的原型。他的经历就成了审视超人类主义梦想的一面镜子。那我们就用福斯卡的悲剧来逐一审视这些超级目标。先看超级长寿。好，超人类主义常常把死亡看作一个技术问题，一种像疾病一样可以被治愈的东西。但福斯卡的经历告诉我们，死亡可能不仅仅是一个生物学事件，它更是我们理解意义、时间、价值的一个根本性框架。根除死亡可能带来的不是无限的幸福，而是意义的彻底蒸发。超级长寿很可能等于超级无聊，或者说超级虚无。无限的时间稀释了所有意义。那超级幸福呢？难道永生不会带来终极幸福吗？福斯卡的例子显示，幸福的核心要素，比如爱、友谊、社群归属感，很大程度上依赖于我们前面讨论的共同命运和平等。一个技术上实现了永生的后人类，将和福斯卡一样，与普通人类之间产生巨大的存在鸿沟。它将很难再体验到平等基础上的真挚情感连接。个体能力的无限提升，可能最终换来的是永恒的存在性孤绝。这很难说是幸福。失去了人与人之间的连结。那超级智能呢？比如意识上传，拥有无限的记忆和计算能力。这就直接撞上了福斯卡关于记忆的困境。超人类主义者畅想的无限记忆容量，在波伏娃看来，可能通向的不是智慧，而是认知上的瘫痪和精神上的重复。就像福斯卡那样，被无法遗忘的过去所淹没。对，无限的记忆，特别是那些痛苦的、失败的、不堪回首的记忆，并不能让人成为智者，反而可能让人变成一个彻底的虚无主义者。我们前面讨论过，遗忘作为一种由尊压缩，对于我们整合经验、保持前行是必要的。没有遗忘的超级智能，可能反而无法思考和行动。所以，波伏娃通过福斯卡这个角色给出的最终判词是：判词就是，任何试图通过技术手段彻底根除死亡的尝试，最终可能根除的不是痛苦或限制，而是意义本身。这种尝试最终导向的不是生命的无限延长，而是意义的彻底死亡。这又回到了他那个人的处境的含糊性的概念。对，这非常关键。波伏娃以及萨特深刻地理解到，人的存在本身就是含糊 （ambiguity）。我们既是拥有自由意志、能够超越环境的意识自为存在，又是受到肉体、时间、偶然性限制的物质存在、自在存在。我们渴望永恒，却被赋予了有限的生命。正是这种内在的张力，这种自由与限制之间的矛盾，构成了我们创造意义、价值、艺术、爱、伦理的舞台。超人类主义的根本性错误在于，他把这种构成人自视为人的含糊性视为一个需要被修除的缺陷。而波伏娃的判决是，一旦你消除了这种张力，比如彻底消除了死亡这个终极限制，那么意义生成的整个机制很可能随之克位。一个没有肉体限制、没有死亡威胁的纯粹意识或永生存在，将失去所有创造意义的动力和参照系。所以福斯卡他不是一个获得了神性的超人，他更像是一个被剥夺了人性的存在。他的永生不是对生命的肯定，而是对生命本身的一种彻底背叛。小说里好像有个意象是福斯卡的噩梦。对，那个意象非常有力。他梦见一个永恒的死寂的白色世界，那里只有他和不断繁殖的老鼠。这可以说是对那种技术乌托邦梦想的一个极其严厉的警告。他也联系到二战后对历史进步论的普遍幻灭感。
福斯卡眼中看到的历史不是线性进步，而是无尽的循环。即使是法国大革命那样看似带来希望的集体行动，最终也无法触及他作为永生者的核心异化。这个警告确实值得我们深思。好了，经过这番极其深入的挖掘和探讨，我们似乎可以对这次的探索做一个总结了。是的，我觉得最核心的一点是，要理解波伏娃这部小说并没有在宣扬虚无主义或悲观主义，恰恰相反，它是通过想象虚无的极致状态，也就是永生带来的那种虚无，来反向的强有力的肯定有限生命的价值。通过反证法来肯定必死性的。对，我们可以系统性的回顾一下福斯卡的悲剧是如何证明这一点的。好，首先，关于行动和责任，行动的重要感和选择的不可逆转性，源于其后果的不可逆转性，而死亡是最终的封印。无限生命消解了这种终局性，使得选择变得轻浮，责任感蒸发。其次，关于爱和人际连接，深刻的、平等的爱，源于我们共同面对脆弱命运而结成的契约。永生者因为不存在这种共同性，而被排除在契约之外，注定孤独。对。再次，关于记忆和成长，健康的个体身份认同和持续的生命成长，需要选择性的遗忘来编辑过去，为新的可能性腾出空间。无限而无法遗忘的记忆，则成了一座压垮当下、扼杀未来的坟场。遗忘的必要性。然后，关于追求和价值，很多重要的价值，比如对不朽的渴望所激发的创造力，其意义恰恰在于奋斗的过程本身。这种过程因为生命的有限而充满了激情和紧迫感。一旦获得了字面上的永生，目标本身的价值反而蒸发了。价值在于过程，非结果。最后，关于技术和人性，试图通过技术根除死亡，是对人类生存处境本身含糊性的一种根本性误读。这种看似延上生命的做法，实际上可能是对生命意义的终结。所以，人都是要死的这个书名本身就蕴含着力量。没错，它不是一句无奈的陈述，更像是一个价值宣告。必死性并非诅咒，而是我们生命体验中紧迫感、深度、激情和分量的最终来源。所以说，接受我们终将死亡这一事实，并非一种悲观的屈服，反而可能是，开启真正自由、真挚的爱和寻找生命意义的钥匙。说得非常好，波伏娃迫使我们直面一个核心问题：限制，尤其是死亡这个终极限制，是如何产生价值的？那么，在我们今天这个时代，这给我们留下了什么值得继续思考的问题呢？是的，既然我们已经深入探讨了移除死亡这一限制可能带来的福斯卡效应，那么在今天，当我们不仅仅追求延伸寿命，还在积极探索通过技术来增强记忆、调控情感，甚至改变我们基本的生物构造，不断试图推开各种构成人类含糊性的基本边界时，这就为你提出了一个更进一步也可能更切身的问题。如果我们未来真的成功移除了更多构成人类含糊性的限制，不仅仅是死亡，还可能包括空间的感受能力、记忆的意识性、情感的波动性等等。那么除了我们讨论过的这些，还会有哪些我们目前可能完全预料不到的福斯卡效应会悄无声息地渗透进来，改变我们体验世界、认识自我以及我们社会结构的方式？在我们雄心勃勃地追求克服各种限制的过程中，还有哪些对于构建意义、维系人性至关重要的框架，可能会被我们不经意间一同拆解掉呢？这个问题值得我们每个人去深思。